喂，王林，啊，洪市长，林呀，还没吃饭吧？不吃我能不能请动你啊？也没准备什么，家常便饭嘛。不过在家里吃，总有点过年的味道吧。好吧，我马上过去。林局，你好。苗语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能来这儿，我就不能来吗？林呀，啊，洪市长，快进来，怎么在门口说话呀？来，进来。林呀，你不知道吧？苗语是我外甥女儿，这丫头太拧，一直不让我说。林局长，你好。你好，你好。哎，我这手。经常听小雨说到你，今天终于见着你了。您看，这大过年的，给您添麻烦了。哎呀，哪儿的话呀！哎，你们先坐，小雨，跟我做饭去。哎，坐啊。林呀，不知你知道不知道，宝山公安局的老曾可能出事儿了。我也是刚听说的，省地。纪检委联合调查组去了宝山，为的就是老曾的事儿。具体情况我还不清楚，可就凭老曾平时的做派，这也不奇怪。虽然一个人出了事儿，可造成的影响是败坏了整个公安队伍的形象啊！广大民警得做多少工作才能挽回？舅舅，饭好了，边吃边说吧。好，林。我们吃饭去。想家了吧？就拿这儿先当个家。我知道你不喝酒，我也不能喝。可是呢，今天必须喝点。李爷，对你这段工作，我深有感触。不管别人说什么，市政府认可。自从你来以后。清水的治安稳定多了，你辛苦了，来，干一杯。好，来，谢谢啊。好，过年好。哎，再来点吧。舅舅，一杯就行了，他不喝酒。算了算了，不喝就不喝吧，咱们听小雨的。林局长。大概你也知道，我们小雨啊，从小就在我们家长大，让我们给惯坏了。本来呢，大学毕业以后，他就调到外地报社当记者。可是你看他那脾气，看不惯的呀，他就说就写，结果把人家当地领导给惹恼了。我一看，这哪行啊？干脆把他给调回来吧，起码在我们身边，我们还能管着点他。他不干。后来好说歹说，总算把他给弄回来了。可是呢，跟我们约法三章，说是当着别人的面儿，不许暴露我们之间这个关系。我们尊重他的意见，要是有外人在场呢，他就直呼我市长。你说这成什么了？前几天啊，有个老朋友来清水，无意间把这层关系说出去了，哎，我这才解放了。我也不想在清水待了，不管干好干坏，人家都会说市长是我的舅舅。再说我也爱惹事儿，我怕给你们添麻烦。我想呢，过完年后我就调走。得了吧，你那个心思我还不知道。到底是因为和你舅舅这个关系要调走啊，还是因为什么别的呀？林局长。你可不知道，小雨只要一回家就是夸你。听说你要调走啊？哎呀，就跟那个霜打了似的。林呀，小雨得了对你的崇拜症了。上次调查组来查你们俩的关系，我都知道。可我知道苗雨的性格，也深知你的为人，我相信你们。还说呢。当时啊，要不是老洪拦着，
我非得找他们谈谈不可，这关系到一个姑娘的声誉问题呀。舅妈，你能不能不说呀？小雨啊，你也得听我一句话，二十八九岁的姑娘了，也该找对象了。舅妈，你找林局长来吃饭就是为了说我的事儿啊？吃饭。你呀，来喝杯茶。谢谢。你呀，听说你这些日子挺消极，工作也放松了，这可不行啊。别说现在没动你，就是真要动你，也得站好最后一班岗。是。再说了，鹿死谁手，还不一定呢。你看看，省纪检委各位领导，我是清水报社的一个普通的记者，现在怀着不平静的心情，把市委书记排挤我们市公安局长林英同志的问题反映给你们，同时也把他和黑恶势力勾结、大搞权钱交易等腐败问题一并反映给你们，望认真对待，严肃调查处理。检举人苗宇。洪市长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这是底稿，原件已经寄走了，他没告诉我。这么一来，我和万书记肯定是没法再共事。这样也好，早晚得爆发。前几天我到省里去开会，省纪检的领导专门找我谈了一次话，他们说前不久接到了一封很特殊的匿名信，是关于万书记的，据说问题很严重，谈到万书记和郑光军、陶素素之间不正常的关系，包括一些细节说的都非常清楚，看来是个知情人。万书记跟郑光军的关系肯定是不正常，我们已经跟踪调查了很久，可是要想突破郑光军，首先得抓获郑华军和何刚。你可要把眼光放远一点，不要灰心呐。洪市长，我是在麻痹他们，想让他们放松警惕，露出马脚来。前一阵儿我也接到了一个匿名电话，肯定是他们内部的人，我怀疑是陶素素。我明白了，原来是你搞的障眼法呀！好，你做的对，我完全同意。要是攻破了郑光军这条防线，就什么都好办了。太晚了，你回去吧。在屋里待了一天了，我想出来走走。我舅舅都跟你说了吧？啊。我希望你知道，有很多人在支持你。我也希望你不要改变自己。过了春节，你真的要离开清水？还是别走？我也希望你不要走。喂，我林英。我们马上过去。申勇，你要求见我，想说什么？这是我们局的方政委，你尽管说，不要有什么顾虑。本来我不想说。
可他们说话不算数。他们答应照顾我妈，我妈都病成什么样了，他们根本就不管。他们从来就没管过，那就怪不得我了。他们是谁？林局长，有些事儿我没说实话。清水那些案子，是我做的不假，可钱数不对。就说市委大楼那起，我在市委书记办公室里，光现金就拿了十几万，还有几个存折，加起来一共是300多万。另外，还有金条和一些珠宝首饰。当初，本来我想如实交代，可您和姓秦的那队长都走了，就剩下牛明审我。牛明跟我说，只要我跟他合作，一定想办法从轻处理我。我交代了市委书记办公室盗窃的钱物后，他跟我说，如果如实交代，数额太大，搞不好得掉脑袋，不如少说点，那样还能少判几年。他还跟我说，只要我跟他配合，一定想办法照顾我妈，每年还派人给家里送点钱。我想，这事儿牵扯到了市委书记，我保护了他，那他们得感激我呀，我就答应了。没想到，他们整个在骗我。少判我还判了我12年。等我出去，我妈早死了。他们要这样干事儿，那我也拉他几个贪官垫背。你盗窃的那些钱物都到哪儿去了？我都藏在了一个秘密的地方，除了刘明，我谁也没告诉。那些钱肯定都让他取走了。这件事太严重了，怪不得万书记拼命为牛明说话呀。他一个市委书记能有多少钱呀？哼，咱们要是把今天的笔录送上去，上级纪检和检察院就要审查他们。可我们现在还没有掌握其他的证据，光凭沈勇的交代材料，恐怕扳不倒他们。可是沈勇已经反映了问题，如果我们不向上级报告，那不成了知情不举、包庇犯罪了？那你看我们向谁报告？按照组织原则上讲，我们应该向地区纪检委报告。可是目前证据确实不足，加上这个万书记能量之大，在白山地区恐怕保不住密，所以也不是太稳妥。我们先去找古局商量一下。好。古局啊，出现这个新的情况，如果由您向上级报告，会不会给人一种错误的印象？好像是我们公安机关有意整上级党委领导似的。哎呀，不，他万书记根本代表不了党委啊，腐败分子从来代表不了我们的党。你们呐，不要把他们的能量看得太重。据我所知，春节过后，省纪委就要派一个调查组进驻咱们白山地区，重点就是调查清水事情。你们提供的情况，他们一定会认真对待的。我现在担心的是证据。万书记跟郑光军一伙肯定有很深的关系，如果我们能从郑家兄弟身上取得突破，一定能获得大量的证据。那你们回去以后就集中精力按原计划行动，至于向上级报告的事情啊，由我去做，你们就不要有顾虑。我们分析了郑家兄弟多年的生活习惯和目前的心理状态，
春节他们很可能要见面，这是我们的一次机会。好啊，那就给郑光军一个明确的信息，你林荫过了年三十就要离开清水了，让他去错误估计形势，促使郑华军尽早的露面。好，我们回去立刻安排。好。哦，还有一件事情你们要注意啊，你林荫该抓的工作还是要抓呀，你要是过于示弱，那太反常了，反而容易出现破绽。大伙儿安静一下，我说两句。今天呀是除夕，其他的机关呢也许都已经自动放假了，可是咱们不成啊，越是逢年过节咱们的工作就越紧张。林局提议啊，召开一个迎春团拜会，大家辛苦一年了，以此啊向大家表示慰问。下面就请林局给大伙儿讲两句。同志们，如果说我们取得了一定的成绩，那要归功于大家，归功于全局民警不懈的努力，归功于壮烈牺牲的黄建强同志。在此我对大家表示我深深的谢意。在清水的这段日子也遇到了一些困难，也有不顺心的时候，但是在大家的支持和帮助下，我过得很充实，也很愉快。我就要离开清水了，我会记住大家，记住清水。啊，这不过年了，在这儿我以水代酒，祝大家节日快乐。来来，好，节日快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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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来来来，大家都随便吃点啊，吃点花生。喂，军哥吗？今天下午的团拜会上，林荫正式跟局里的同志道别了，他现在连自己都顾不上了，管不了二军子的事儿了。我看可以考虑让二军子回来过年了。好，知道了，我会安排的。喂，我是素素，万书记啊。苏苏，错了错了啊！我可不是万老板，我是大军子。万老板没在你身边吗？啊，对对对，大过年的，他肯定回家跟自己老婆孩子团聚去了。郑总，你有什么事儿吗？用不着挖苦我。苏苏啊，我知道你心里啊有很多委屈。我心里啊都记着呢，啊，大过年的就别想那么多了啊，要不你到我这儿来，我这儿也是一个人。二君子过年也不回来了，他一走这么长时间也怪可怜的。那个林荫也真是的，他一来就闹得人心惶惶的。哼，你放心，明天一早啊他就滚蛋了，清水还是咱们的地盘。你快过来吧，二君子已经回来了，正在路上呢，咱们好好团结团结。好吧，我这还有点事要处理，等我处理完了就过去。好，我等着你。Thank you.
大哥。哎，贺刚，啊，二军子呢？我先回来探探路，二军子一会儿就到。你怎么进来的？他把大门钥匙给我了。外边没什么动静吧？没有，我估计警察都回去过年去了。邻居，怎么还没动静？别着急，沉住气。喂，王林，哪位？我给你打过电话。你是谁？我们总有一天会见面的。我告诉你，二军子回清水了，他马上就到光华集团。进去，进去，听见了吗？进去，进去，听见了吗？听见。让大家做好准备，二军子可能马上就会出现。明白。别害怕，我二君子。二君子，你胆儿可真大，你还敢回来？我当然敢回来了。姓林的马上就滚蛋了，清水还是我们弟兄的天下，我为什么不敢回来？他还没走呢，他会抓住你的。好啊，让他过来抓我吧。门外头还有两个我从外地带来的兄弟，他们身上还背着好几条人命呢。到清水过年来了，他姓林的要是真敢来抓我，我就跟他拼了，要了他的命。黄建强我已经干掉了，反正再多干那两个也无所谓。再说了，他现在自身难保，哪还顾得着抓我呀？妈的，这躲躲藏藏的日子终于到头了。这次我回清水来，就是要好好的过一个年。我看你还是回你哥哥那儿吧，他正等着你呢。我自然是要回去的，不过在见他之前，我跟你有件事情要办。你要干什么？少废话，我告诉你，我一直惦记着你呢。虽说我喜欢嫩嫩，但是你除外。以前是爱着万能胶，但今天你得让我过个好年。你要干什么？你要干什么？妈的，我的脾气你最清楚。今天要是不顺着我，就没你好果子吃。你的底细谁不清楚啊？啊，姓万的五十多岁你都跟，我总比他强多了。妈的，臭娘们儿，你还敢打我？
啊？你还敢拿刀？他妈今天非干你不可！来，往这儿看，往我脸上看。来，你砍呀！你砍呀！你砍呀！我杀了你！我杀了你这种贱人！邻居，邻居，有车过来。大家注意了，做好准备。明白。公安局都抓走了，公安局的啊！咱们上当了啊！他们把二军子带哪儿去了？他们把二军子，我也不知道。我去跟牛局联系一下啊！你去找几个人，准备把二军子救出来。得。卖啥？邻居，啊，局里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为什么没人通知我？牛局，没必要这么紧张嘛。啊，二军子可是个亡命徒，在咱们手里已经是几进几出了，这回可不能让他再跑了。有什么需要我的地方，尽管吩咐。啊，这个案子已经上报地区公安局了。那好，有什么情况，咱们保持联系。好。军哥，我是无能为力了。你得赶紧派人去救二军子，要是到了地区局就麻烦了。好，我知道了，我再想办法吧。军哥，人和家伙都准备好了，就等您一句话了。牛局来电话了。啊，
他们要把二军子押到地区公安局。你把家伙带足，抄近路赶到前面去，把他们接住。行。只要把二军子救出来，啥事儿都好说。过了年，姓林的就不是局长了。再给二军子做个精神病的鉴定，啥事儿都没了。军哥，您放心吧，为了您，我也把二军子给救出来。不光是为了我，也是为了大伙儿。我们俩要是进去了，你们的日子也不好过。我知道了。哎，你等等。要是救不出来，就干掉他。大哥，他可是你亲弟弟啊。眼珠子都没了，眼眶子还有啥用？这也是为了大伙儿。我知道你们哥俩感情深，今天我贺刚就算豁出命去，也得把二军子给救出来。可这要真干起来，枪子儿可不长眼。这次要把姓林的干趴下了，咱这事儿可又闹大了。扯了黄袍是死，杀了太子还是死，一锅炖了算了。干完了，你们就走得远远的，钱不成问题。嗯，每人先发给20000块，剩下的你说了算。你就瞧好吧。何书记，过年好啊。没啥事儿，就是想你。你想我了，肯定没好事儿。我说你小子有点钱，是不是不知道自己姓什么？啊？看你把清水弄得这样，我都跟着沾包。行了，以后没事少给我打电话。就这样吧。林局，我下去看看。放马。马子。金局，改走5号公路。明白。哥子，快点！哥子。
告诉我爸我妈，我已经分配当上警察了。你能答应我吗？你是个优秀的警察。 三天后，清水市市委书记万宇辰、副市长于海荣被白山地区检察院传唤。清水市的全面工作暂时由洪明山市长主持。白山地区政法委副书记何大来、清水市交通局局长蒋石泉被停职审查。清水市公安局副局长牛明被白山地区检察院法纪科传唤。 经调查核实，证据确凿，被白山地区检察院批捕。清水市光华集团董事长兼总经理郑光军，作为数起大案要案的犯罪嫌疑人，
被清水市公安局依法逮捕，案件正在审理中。白山地委认真讨论了清水市的干部问题，最后的结论是林荫担任白山地区公安局副局长，并兼任清水市公安局局长。改革开放以来，全国就有7000多名公安民警英勇牺牲，10多万公安民警光荣负伤。公安队伍是和平年代中流血最多、伤亡最大的一支队伍。据统计，2000年因公牺牲的公安民警428人，2001年因公牺牲的公安民警443人，2002年因公牺牲的公安民警443人，2003年因公牺牲的公安民警476人，2004年1月至6月因公牺牲的公安民警225人。是否有